现在是几个小孩呢？800个。800个小孩啊！我要怎么用屁股滑过来？他又用屁股滑过来，你要抓上面，对。再一次哦。好，再一次要回家咯。再一次哦。这一次你要跟那个姐姐一样高的吗？嗯。真的吗？她爬很高哎。那我四岁。你才四岁，我妈，我妹妹五岁耶。妹妹。哇，你看，你也爬很高哎。对啊。哇，你怎么可以爬这么高？就是可以。哇，你看你的后面，哇，还有更高哎。超出这个范围。我好像看到很多只猴子一样哎。我可以在这边站。要踩好哦。哦，你不会害怕吗？你觉得很好玩，对不对？很好玩。对啊，就抓好就安全就 OK 了。对。哦。妹妹在大口前。你要手要抓紧才慢慢下来。哦，哇。这里是第四个。对啊，哇，吴信义你卡住了。哎呀，太高了啦，下来一个比较安全。给大家一个特权，当鬼不需要在对，下次安全，比这直接走。到这里的，玩游戏，我还有跳下来。玩游戏也要安全才好玩，受伤就没得玩了。哦，好，没关系。哇，这只猴子，这个哥哥一直在那里翻来翻去的。哦，吴昕也要挑战。哇塞，吴昕你爬到最高了耶。对啊。你跟那个姐姐一样高了。你怎么也这么厉害？对啊，我这么厉害。哇，然后脚软了吧。